怎么了，儿子？今天辛苦了，你饿不饿？是有一点呢。那你过来。怎么了？那就抽身。哇！看我发现了啥？呀！天哪！一只活蹦乱跳的四八爪鱼，你自己在岸边挺危险的吧？咱们给它放了吧，以后不要再乱跑了。去吧！哎呦我的妈！看我发现了啥？一个仰泳的皮皮虾呀！还有一只呢。你们在这儿也算了，咽不下去了，直接开搂吧。西红柿、小米辣、西瓜、辣根、酱油，腌制10分钟。哇！多蘸点酱料。第一口没点赞的先吃。好了，到我了。哇！哇！看我发现了啥？活蹦乱跳的死皮皮虾哎！还有一个小可爱呀！你这么小，那我就给你放了吧。去吧。好了，到你了，去吧。少来点辣根，来点酱油，来点柠檬汁。哇！第一口没点赞的先吃。好了。哇！